欢迎回到壁画太多。今晚我们要沿着一条流动了1000年的水脉，踏上一次横跨时空的旅程。大运河的秘密，不是旅游宣传册上的古桥和乌篷船，而是真正把中国一分为二，再连成一体的那条河。是皇帝写进命运里的超级工程，也是百姓用命换来的通天大道。你知道吗？中国的第一条高铁线其实不是铁轨，而是水路。它从北京出发，连到杭州，全长近2000公里。可我们今天不讲风光，讲内幕，带你看看这条河到底是谁要挖，为什么非挖不可，背后藏着哪些不能说的秘密。在你准备放松之前，先点个赞，点下订阅吧。也欢迎你在评论区留言，告诉我你来自哪个城市，现在是几点钟，或者你目前在经历着什么。无论喜悦与悲伤，在评论区把它说出来。今晚你会得到属于你的深度睡眠。现在请把灯调暗，空调设置好合适的温度，一起进入今晚的故事。1000多年前的某个夜晚，宫殿里的灯火未眠。那时还没有京杭大运河这个名字，只有一张张越来越厚的密令和奏折，来自各地的水工图纸、民夫调度表、米粮预算，全都摊在桌上。皇帝看着这堆纸山，他心里有3个字：要开挖。可他不能说太直接，因为这不是简单的挖沟修渠，而是要掀开整张帝国地图。第一个问题来了，谁最先提出要挖河？答案可能比你想象的早得多。我们的故事要从公元前486年讲起。吴王夫差，那位因为卧薪尝胆而被我们熟知的复仇者，曾经也有一段我命由我不由天的河道梦想。他为了进攻北方的齐国，控制水路，挖了一条名叫邗沟的人工河。这是大运河最早的雏形，虽然它短得像个引水渠，但它第一次让人意识到，如果你能控制水，你就能控制战争。夫差把这条邗沟修在扬州和淮安之间，连通长江和淮河，兵马物资全靠他运输。但你知道他为什么败吗？因为他只顾着打仗，忘了河道维护。他走后，邗沟荒废，运河梦想也跟着打了个盹儿。等到秦始皇一统6国，又有人想起这条水路的潜力。他统一度量衡，统一文字，但没能统一的是南北的粮食运输。他动过心，派人修过灵渠，不过那是连通长江和珠江的，不是我们这条运河主线。真正把挖运河当成国家大事来干的是西汉的汉武帝。他向北打匈奴，兵线长，物资难送，于是开凿了白沟，连通渤海和黄河，把北方和中原连在一起。但这还不是后来那条京杭大运河，只能算是东北方向的小水脉。这时候，有个不太起眼的群体悄悄站到了台前，漕运官员。他们不是战将，也不是谋士，但他们懂水，懂人，也懂得如何把货物从南边运到长安或洛阳。这些人一边修一边记，手里攥着大量水路图。他们等着一个野心足够大，决心也够狠的皇帝，能把所有碎片拼成一条贯通南北的大动脉。这个人终于来了，他的名字叫杨广，也就是隋炀帝。他一登基就看出一个问题：南方粮多，北方兵多，两边一旦断了联系，皇位就悬了。他不信马车，不靠驿站，他只信河。他要把南粮北运这事变成一个永不掉线的系统。于是他召集全国的水工、劳力、兵丁，在各地同时动工，西起洛阳，东至杭州，一路连通黄河、淮河、长江和钱塘江。这工程听着是不是就很离谱呢？
这个难度就像你今天说要从拉萨修条地铁到香港，中间还得翻山越岭，穿越无人区，修完还得确保常年通航，那他是怎么干成的呢？答案的确残酷，他把这事儿当成了帝国级 KPI。 全国调兵遣将，拉走的不是士兵，是百姓。有人是农夫，有人是铁匠，有人是刚成年的孩子。他们住帐篷，吃干粮，白天挖土，晚上挑水。死一个补一个，病一个换一个，在一个个河段之间，漕渠接力开挖，一路通向帝国心脏。最终他们造出了一条全长近2700公里的超级水道，把北方的权力和南方的物资拴到了一起。但皇帝的算盘不止于此，他还想开船南巡，像天神下凡一样从水上巡视江山。这是他梦里的画面：万艘龙舟，万人摇橹，两岸百姓夹道欢迎，宫女吹笙，宰相陪行。可你知道现实吗？现实是运河刚通，他就急着下水巡游，一次比一次奢华，粮草耗尽，百姓怨声载道，几乎把整个国家拖垮。大运河还没带来荣耀，就先带来了民变。这时候朝中有人看懂了，水可以通国，也可以通反。一位太学生私下写下这么一句话：水道虽通，民心已决。可惜没人听得进去。直到有一天，江北一带突然暴乱，一个叫李密的家伙截断了漕运，夺走了官船。皇帝的粮没送到，兵没吃饱，战线崩了。等他反应过来时，大运河这条帝国动脉已经变成了别人手里的绞索。但别急，我们的故事才刚刚开始。你以为这条河只是失败的吗？不，它会一段段的翻身，改写中国的版图和命运。但在那之前，我们得先看看它到底为什么是运河而不是河。吴王夫差站在江边时，还不知道自己点下的那第一锹会在2000年后被称作大运河的起点。那是公元前486年，他和北方的齐国杠上了，要打仗，可陆路太慢，补给不上，于是他让人在长江和淮河之间开了一条人工水道，名字叫邗沟。别看这名字不起眼，它在当时就是冷兵器时代的战略通道。夫差不是想做水利工程师，他只想快点打赢仗。可没想到挖出一条河，反倒改变了南北局势。邗沟的位置很精妙，正好在扬州和淮安之间，不仅能送兵，还能送粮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开创了一个新模式，用河来打通南北。这比修路效率高，成本低，还能避开地势障碍。于是各国纷纷效仿，小规模的开河，结果水网越来越密，变成了东南一带的命脉系统。但你也猜得到，战国时期的河哪有国家工程的标准，都是一锹锹挖出来的泥沟，一到夏天就水满泛滥，一到冬天就干涸龟裂。邗沟的命运也差不多，夫差败了以后，没人维护他，很快就淤了。时间跳到秦朝，秦始皇一统六国之后，他的工程欲望也是天花板级别。他修了灵渠，打通长江与珠江，但他没兴趣往北搞运河，因为他的目标是南征百越，他要的是军道，不是漕道。不过秦始皇也给运河事业打了个前站，统一了度量衡、车轨、水道标准，这为后来的统一河道提供了制度模板。到了汉朝，帝国开始有了运输需求。汉武帝为了打匈奴，从西汉的长安到边疆的战线太长，他意识到用水比陆路快，于是他开始修建渠道，像白沟、通济渠这种小型工程慢慢冒头。可汉朝的漕运系统还是散的，像蜘蛛网而不是主干线。到了东汉，
黄河水患频发，一些本地豪强干脆自家修河，把河当成私产，朝廷也管不过来。直到魏晋南北朝，局势进一步割裂，北方战乱不断，南方偏安一隅，水道被破坏得七零八落，运河梦几乎破产。可是天不亡这条河，一位真正的大改造家来了，他就是隋文帝杨坚。此人比他儿子隋炀帝稳重得多，也更懂工程。他统一南北，首先解决的就是后勤问题。他知道统一后必须让南北互通，否则帝国只是纸上谈兵。于是他先修通了永济渠，把黄河和汾水接起来，保障北方粮食向长安调度。但这只是开胃菜，真正的主菜留给了他那位戏剧天子隋炀帝杨广。这个皇帝几乎是靠挖河把自己写进历史教科书的。杨广登基那年，第一件事不是建宫殿，不是赏忠臣，而是拿出他爹留下的水路图，一笔笔地勾勒哪里该开渠，哪里该疏浚，哪里该屯粮。他想的是，如果我能把南方的米用船直接送到北方皇宫，那我就不用靠北方农田，也不用担心战乱影响供给，只要这条河在，我的皇位就稳。听起来很合理，可他高估了国力，也低估了工程的难度。他要挖的是5条主线：通济渠、永济渠、邗沟、江南河、山阳渎。这5条加起来，就是后来被称作京杭大运河的雏形。他几乎同时开工，调动了500万劳工。是的，500万不是比喻，而是实数。这些劳工从全国各地调来，很多人根本不知道自己是来干嘛的，有些刚娶妻，有些还是少年，被拉到工地，只给1碗米、1件粗衣。他们白天挑泥，夜晚睡在河堤上，一旦病了就被抛弃，没人记住他们的名字，他们成了河魂。你可能会问，杨广为什么这么急？因为他要立威。他知道刚刚统一，南北人心未稳，必须靠一个超级工程来凝聚国家。他想让百姓知道，我能调500万人，我能让水从南流到北，我能改变地形，改写地图，这就是皇权的象征。但他又太贪心，不仅想修运河，还想用它来南巡。他几乎每年都要坐着巨大的龙舟，从洛阳出发，一路南下到扬州。随行的是上万船队，数千宫女，几百厨师。每到一处，地方官都要提前准备迎驾、铺路、清河。这成了一场国力的巨大浪费。百姓怨声载道，地方疲于奔命，粮草本就紧张，现在都用来伺候巡游。很多老百姓开始造反，不为别的，就因为家里壮劳力都被拉走，田没人种，饭没人做，而且运河开挖过急，很多地方没有科学测量，水深不够，一下雨就崩堤，一干旱就断航。但这些问题没有被皇帝看到，他看到的是船只越来越大，龙舟越来越豪华，觉得这条河已经成为帝国脊梁。他没意识到，真正的帝国脊梁其实已经被他挖断了。有个传言说，杨广最后一次南巡回来的时候，船在黄河支流搁浅了。皇帝很不高兴，问怎么不早清理？底下的人低头不语。其实他们心里都知道，这条河已经撑不住他的梦了。就在他返回洛阳的途中，各地叛乱接连爆发，大运河没能稳固江山，反倒成了离心力的加速器。杨广被逼迁往江都，今天的扬州，没多久就在一场兵变中被杀。他死后，大运河成了帝国崩塌的象征。但讽刺的是，他死得太早，没来得及看到自己亲手修的这条河在唐朝重新焕发光芒。大运河虽毁了一个王朝，却也成了另一个王朝起家的最大资本。这就是历史的吊诡，你以为它是终点，
其实它只是起点，而这条河也终于从军事工程转向了国家命脉。隋朝灭亡了，大运河却没死，它像一条沉睡的巨龙，等待下一个识货的人唤醒它。这个人就是唐朝的开国皇帝李渊的儿子李世民。他不是运河的设计师，但却是他的最大受益者。唐朝能迅速稳定局势，统一南北，繁荣经济，大运河功不可没。李世民上位时，天下初定，北边刚打完突厥，西边还在震荡，南方水路却因为隋朝的遗产而格外通畅。他看着运河图，没说拆了，而是说修。他明白，这是前朝留下的神器，得用对了方向才有用。于是他派出大批工匠，对隋炀帝时代留下的河道进行整修、加固、拓宽，一路从洛阳、汴州、华州、淮阴、扬州，一直到杭州。他不再大兴劳役，而是采取以槽养槽的办法，让粮食运输本身就能养活船队和水稻工人。这一步很聪明，因为运河本质就是运输线，运输线能带动税收，带动地方活力。李世民想得比前任们更远，他看到的不只是水稻，而是物流线和命脉线。于是他成立了漕运总管府，等于今天的国家运输总局，专门负责水稻畅通。米从江南走水道到长安，中间不用陆路转运，节省一大笔时间与人力。运河通了之后，唐朝的长安成为当时世界上最大的城市之一。每天的粮食消耗是天文数字，但粮仓永远不空，因为南粮北运一路畅通无阻。朝廷也有了稳定的财政基础，开始大规模兴建学校，修订律法，开放科举，国家机器运转得飞快。而这一切的背后是那条安静流淌的大运河。不过李世民没想到的是，水路一畅通，权力也会悄悄流动。漕运不仅带来粮食，也带来信息、财富、权势。南方的富商靠运河发财，地方官员在沿岸设立码头税关，赚得盆满钵满。朝廷虽然表面上掌控漕运系统，但其实下面已经有了小团体在运作。一艘船上装的不只是米，还有银子和人情世故。到了唐玄宗时期，大运河进入另一个巅峰期，全国上下太平，粮食富足，皇帝沉迷于享乐，杨贵妃喜欢的荔枝就靠快船从岭南集运，几天之内送到长安。运河不仅成为运输动脉，还成了皇室物流线，每天都有船只从南方运来新鲜水果、绸缎、香料，上层贵族用得起，百姓看得见。一条河成了炫耀富贵的秀场，但富贵的背后也藏着隐忧。运河越通畅，依赖就越深，一旦哪段水路出问题，整个国家的运输链就断了。比如汴河段泥沙淤积严重，一旦黄河改道，就要重挖新河。朝廷每年要拨出大笔钱修河堤、疏通河床，这笔账越滚越大，最后几乎变成一个无底洞。更麻烦的是，漕运体制的腐败开始浮出水面，运输粮食的漕船每次要过一堆驿站，每到一处就有手续费，有时还被截留、被调包。朝廷派出的监督官形同虚设，甚至参与其中分红。有一年，负责洛阳到长安段的漕运官员报账时，居然比去年多出3倍粮食。皇帝一听大喜，以为国富民强，可一查，船上装的全是沙袋，假账、回扣、挪用成了常态。但即便如此，没人敢真正碰这条河，因为大运河早已不是一条水道，而是维系帝国的生命线。断谁的船，就等于断谁的饭。更何况，在唐朝的制度下，朝廷依赖江南财税，而江南的财税又依赖大运河，这是一个闭环，一断
就全崩。正因如此，安史之乱爆发时，朝廷最先想的不是调兵，而是曹道还能不能走，因为只要粮食还能运，就能撑得住。这也解释了为何唐玄宗逃亡蜀地时带走的不是将军，而是负责后勤的漕运官。他知道没粮你还打什么仗呢？大运河在唐朝不仅是物流，更是一种政治秩序。谁控制了运河，就等于掌握了江南的财富和北方的粮仓。朝廷的册封、调任、赏赐都要通过这条水路送达，甚至连寺庙也在运河边设分支，因为香客来的最多，香火最旺。可是这种高度依赖也为后来埋下了伏笔，因为一旦地方割据势力崛起，他们最先做的事就是抢码头、占船队、建河仓。有的节度使干脆设立私漕，不交中央税，粮食先供自己。中央开始失控，大运河不再是皇帝的专属大道，而成了地方割据的争抢对象。更深层的问题是，漕运一旦崩，中央财政就瘫。唐末宦官当道，藩镇割据，大运河沿岸几乎各自为政，漕船成了走私工具，运的不再是国粮，而是军资、金银、兵器。皇帝发不出薪水，兵变成为了常态，天下又一次乱了。但无论唐朝多么衰败，运河都还在流，它像一条不肯休息的巨蛇，即便帝国崩塌，它也会寻找下一个祭主。所以，当你问唐朝为什么能成为世界顶级的繁荣帝国，别只看诗歌和开元盛世，别只看胡姬跳舞和长安百戏，你要看那条大运河，它才是真正托起唐朝的一双隐形手。而在它静静流淌的水面下，藏着的不只是米粮，而是整个帝国的心跳声。隋炀帝花了10几年拼出一条超级水路，却没等到掌声就身死江都。他挖出的大运河反而成了压垮王朝的最后一根稻草。但这是不是说运河本身错了？不，是人用错了。真正把运河用对，把它变成国家动脉的，是后来的几个王朝。而其中一个特别讽刺的案例是大运河如何掀翻了一个王朝。一个皇帝亲手铺设的血脉，最终却成为他王位的绞索。从逻辑上讲，运河一通，国家运输效率飙升，粮食从江南送往北方，兵马调动迅速，帝国版图也更容易控制。但问题出在，通了之后怎么办？隋炀帝没搞清楚基础设施跟财政能力之间的关系，他修好了路，却没养得起。500万劳工不是一个数字，而是一条条人命。全国每10户中就有1户人送出青壮劳力，田荒了，地瘦了，家空了，怨气生了。最关键的是，运河不是一次性工程，它不是今天挖完明天就能用，它需要年年维护、层层管理、水量调控、堤坝加固，这需要专业系统，而不是靠命令推动。可是隋朝没有这个系统，他们的治理结构还停留在靠人治的阶段。一旦皇帝走神，地方敷衍，这条河就成了负担。于是事情开始脱轨。第1年，漕船运粮北上，百姓勉强忍。第2年，皇帝开始南巡，动用数万民力，仅为一次观光。第3年，水利失修，漕运堵塞，军队粮草短缺。第4年，地方叛乱爆发，截断河道，皇帝粮断人荒，调兵无效。第5年，江都兵变，皇帝被弑。5年时间，一条河从帝国奇迹变成亡国象征。这其中的核心问题就是，你不能把运河当成一次性政绩，它是一个长期系统，需要制度而非激情。而当隋朝灭亡之后，新建立的唐朝深知这个教训，于是李世民上位之后，立刻重新规划运河系统，
不搞一口吃成胖子，而是渐进式修复，科学安排漕运。而在运河的管理体制上，也引入了漕运监司和水道督察双轨系统，确保每一段河都有地方负责，每一笔粮有账可查。可历史从不重复，却经常押韵。等到了唐末，安史之乱，藩镇割据，中央财政告急，运河也再次成为焦点。这时，权力出现了一个新的玩法，谁能控制漕运，谁就能控制政权。比如大将李抱玉在掌控河南运河段之后，直接卡住了漕船入京的路径。他不是抢劫，而是谈条件，要我继续放粮船过，就给我兵权。皇帝无奈，只好答应，运河成了谈判筹码。又比如河北节度使李宝臣控制了汴州码头，开设私漕，设立兵粮中转站，不经中央批准便开始向周边售卖粮食，赚得盆满钵满。而朝廷却束手无策，因为没他，皇帝的米就进不了长安。更惊人的是，有一年漕运堵塞严重，中央派出使节亲自督查，结果在某段河道上发现5000石粮食腐烂在船上，无人处理。当地官员说，船搁浅了，等不到命令，不敢私自调度。你听得懂这话吗？明摆着推诿，这不是水的问题，是体制的问题。没有一个成熟机制去应对突发状况，一切都靠人，人一懒，河就死。而这些问题到后来的五代十国更加严重，各地割据，漕运变成各自为政的渠道，你有你的码头，我有我的船队，中间互不兼容。甚至有些地方直接在河道上设卡抽税，让国家物流瘫痪。最终大运河的效率降低到和陆路差不多，帝国失去运输优势，财政愈发吃紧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明明知道漕运系统如此重要，偏偏朝廷还总是失控？因为这是一条权力太集中的通道，它好用的时候效率爆表，但一旦管理系统松弛，就变成地方为王的工具。换句话说，它既是国家的血管，也可能是毒管。可是唐朝灭亡的时候，最先失守的不是边疆，而是运河。粮食运不上去，兵养不活，兵养不活，打不赢仗，打不赢仗，皇帝就得逃。我们习惯把王朝更替看成政治问题、军事问题，其实很多时候是后勤问题。而后勤的命脉在古代中国就是水道。再回头看隋炀帝，他确实奢侈、骄傲、自恋，但他在大运河上的投入是实打实改变了中国版图的。如果不是他当年冒进式的挖通这条河，后面的帝国根本没有机会用这条路统治南北。他为后人做了嫁衣，但自己却被这条亲手挖出来的河给套牢。所以说，一条河能成全你，也能毁了你。关键是你把它当成什么。如果你只把它当作炫耀的工具，它就会在你最得意的时候反咬你一口。但如果你把它当作系统治理的起点，它就能成为国家的脊梁。大运河不只是工程，更是一面镜子，照出皇帝的志向，也照出政权的能力。大运河从来都不只是水，它是命，是钱，是权。谁控制了它，谁就握住了整个国家的咽喉。这种水道权道的现象，在唐之后的每个王朝都愈发明显。大运河就像一根看不见的朝廷神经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到了宋朝，这根神经变得更敏感，南北经济差异愈发明显，南方成了主要税收来源地，而北方则是政治军事中心。问题是，两者之间隔着千里黄河、中原平原，还时不时有战乱，怎么办？靠运河。但运河不只是运输工具，
它成了权力结构的底座。你以为皇帝说了算？不，很多时候是漕运官说了算，是仓务使、驿站提举、舟船调度这些听起来不起眼的小吏说了算。因为米到了，他们才能写乙收；米没到，奏折也要改词。朝廷靠这些人活命，却又防不住他们捣鬼。为了保证运河畅通，宋朝设立了专门的度支使司，管钱、管粮，也管船。但问题是，制度设计再好，也架不住地方玩花样。漕粮途中损耗，中饱私囊，虚报账册成了普遍操作。于是朝廷不得不每年派出监察御史、扮成商人混在船队里偷偷巡查。但即便这样，也只查出皮毛，更多的问题藏在水面下。以开封为例，它作为北宋首都，几乎所有南方粮食都得先运到这里，再通过驿道送往军区或宫廷。这就让开封变成了漕运心脏，一旦堵住，就像人体心梗，别的部位全得跟着疼。于是开封设立了留守司和仓务司双重制度，力保粮道无阻。但也因此引来了大量勋贵之家在此设仓、控船、设商，利益交织的如同一锅水煮粽子。而在制度之下，权力的游戏正悄然展开。一个仓务官能决定一条船的去留，就能收多少辛苦费；一个驿站主事能拖延半天放行，就能左右一支商队的生死。有些地方甚至明码标价，急件双倍，走水30%。这不是玩笑，是一份留下来的真实水路税卡记录。运河的另一端，江南水乡则呈现另一种景象。那里水系发达，土地肥沃，成为漕粮主要产区。为了满足北方粮需，当地不得不年年上交数十万石米。可百姓不傻，他们知道这米一出，家里就要吃杂粮，于是纷纷减种、逃税，甚至跑到别州去避征。这时候，地方官又要夹在中间，既要满足朝廷需求，又要维稳百姓情绪，于是出现了借米抵征、预扣粮差这些荒唐操作。你还没种，就已经被记账上了米数。为了压住这些问题，朝廷开始在沿运河的重点节点设督漕监，比如扬州、楚州、淮阴、汴梁，每个监都有1000人规模的水军、仓储、查账人员，几乎成了一个个微型政府。可当一个系统长成巨手时，它就不再听话了。这些漕监逐渐形成地方权力中枢，不再完全听命于中央，有时甚至拖延汇报，擅自调粮。皇帝知道这个问题，却又无计可施。你不能砍断自己吃饭的手，只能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所以有时奏章里写漕粮已达，其实船还卡在泗水；有时军需已备，其实开封兵还在啃干饼。更大的问题是，大运河并不是天然水系，而是靠大量人工维护。这意味着每年都得拨款清淤、加固堤坝、修整河闸。可国库哪有那么多钱？一边是军费，一边是河工，皇帝只能权衡。于是出现了一种奇怪的现象：有钱修，但没人修；有人修，但没米吃。一些工匠甚至自带干粮下工地，被称为自食匠。你听过这样的朝廷工程吗？更荒诞的还有代工漕，就是地方富户缴钱代替徭役工人去修河，结果他们拿钱雇人，而雇的人又在转包。几轮下来，修河的工人连皇帝姓啥都不知道了，只知道每天得挖多少尺，搬多少沙，干完就走。至于工程质量，没人查。但即便如此，大运河仍然撑住了宋朝前期最繁荣的物流网。一条船从杭州出发，走10几天到达汴梁，再往西转运，效率比陆路高太多。朝廷依靠它形成了北管政权、南产财政的奇妙结构。皇帝说话的地方在北，
养家糊口的力量在南，南北通过运河互通，帝国因此维持平衡。可是越依赖，风险就越大。一旦运河被截断，整个系统就会像骨牌一样塌陷。宋徽宗晚年，北方局势紧张，金军虎视眈眈，边疆需要大量粮草补给。可就在这时，黄河决口，大运河中断断航，漕粮卡在华州，无法北送。京师粮价飙涨，百姓怨声载道，兵力分散，士气崩溃。金军趁虚而入，兵临城下。徽宗急调漕船，结果发现很多船已改作商运，官仓空仓，漕道瘫痪。没有粮就没有兵，没有兵就没有守，开封陷落，北宋灭亡。你可以说这是战争的必然，但从后勤角度看，实则是一场运河危机。大运河再次成为王朝命运的分水岭。掌握运河之时，政权稳如磐石；失去运河那刻，一切瞬间崩塌。而这一切都在告诉后人，水不是柔弱的，它有力量，它能养一个王朝，也能吞没一个皇帝。而这股力量就藏在那些每日穿梭其上的船队里，藏在每一个悄无声息开工的清渔工手中，藏在每一次你看似平常的水波荡漾之下。大运河的波光粼粼背后，从来都不是风平浪静。在我们眼里，它或许是连接南北的千年古道，是文化符号，是文人笔下的浪漫诗意。但在那个真正开挖运河的时代，它首先是一项要命的体力活，是千千万万劳工咬牙撑出来的结果。今天我们讲的不是帝王设计的宏图，而是那些在泥水里跋涉的无名之人。他们不是故事里的英雄，却是大运河真正的骨架。先来一个残酷的数字，隋炀帝开凿运河时，一次性征调了500万人。是的，500万，在没有任何机械设备的前提下，靠一锹一锹的挖土、挑沙、清石、砌堤。他们来自四面八方，陕西的农夫，江南的渔民，山东的铁匠，河南的车夫。招募过程并不光彩，有人是被官府强征的，有人是带役来的，穷人用自己换富人一口饭，还有人是最土，犯了事不坐牢，直接下工地。这些人上工第一天就要学会2个字：忍和等。忍饥饿，忍寒暑，忍棍棒，等粮食送来，等命令下来，等完工那天能回家。但很多人根本没等到，死在了河边，尸体被草席一卷，埋进河堤。他们的工作没有技术含量，却有致命强度。一天10几个时辰，不停地掘土、搬运、踩夯，手上磨出血泡，再磨成老茧，最后连茧都被磨破。有人说他们是走在河床上的蚂蚁，成百上千的移动，填一段堤坝，再挖一个支渠。河水初通的那一刻，最先流过的不是清水，是汗水和血。但就算如此，还有更难熬的事：瘟疫。大量劳工聚集，饮食不节，疾病1传10，10传100。一段工期下来，有些营地已经空了1/3。朝廷知道吗？当然知道，但他们也只能补人。人死了，换人顶上。工地从不缺人，只缺活着回家的人。每个河段都有临时搭建的棚子、草顶、泥地，一场雨下来就是泥塘，吃的是杂粮团子、酸菜水，喝的是混着泥沙的河水。冬天冷得骨头疼，夏天热得发昏。有工匠在自己的草席上刻字：我来此30日，未见星月，只闻号哭。没人知道他是谁，只知道他死后那张席子被另一个工人接着睡。比体力更耗人的是精神，因为他们不知道自己什么时候能回家。有的工期半年起步，有的1年2年。你可能说大工程嘛，
可别忘了，那时候的农民一年就靠2季收成，一旦走了，家里就断了口粮。有人回来时发现爹娘已亡，田地被夺，妻子改嫁，他们才发现，这条他们亲手修的河已经带走了他们原本的命运。而且修河不等于有钱，朝廷的工价低得可怜，一天几文钱，还常常拖欠。有些人干了几个月，走时连1块铜钱都没拿到，只带走了1个功德牌，意思是你给国家立了功，哪怕你饿死也算英魂。有人哭笑不得，这功德能换饭吃吗？更悲哀的是，功德牌上的名字经常被写错，因为工头随手记录，有人被记成另一个村的名，有人干脆就没被记录，于是连他们存在过的痕迹都模糊了。你今天看到的那些运河遗址、石碑、纪念碑，写满了皇帝的丰功伟绩，却很少有一块石头提到这些人。他们不是英雄，但没有他们，运河连1寸都通不了。而在这漫长的苦役中，还有一种人特别难熬，女人。虽然修河的主力是男人，但女人也没闲着。有的是劳工妻子，被迫跟随照顾家属；有的是被调来烧饭洗衣的妇役女，她们每天起得最早，睡得最晚，没工资也没地位。一旦某段工程出事，她们要去抬伤员、熬药水，还要听那些官吏的辱骂。有个年轻女子在一次水灾中被冲走，3天后才在下游河堤发现尸体，衣衫不整，被草草埋在堤岸一角。只有几个工人偷偷堆了块石头，刻了水中花3个字。是的，他只是个无名之人，没人为他立碑，但他像千千万万一样，成为大运河水面下的基石。而这一切在朝廷眼里只是按期推进。年报上写的是本段河道提前完成，效率喜人。没人写那提前的代价背后是几百条人命。甚至在一些特别赶工的年份，比如天子要巡游或者某地战事告急，劳工根本不分白天黑夜。河道边点满篝火，工人轮班作业，有人连夜累死倒地，第2天只用1张草席一卷，丢进土坑。有个传下来的民谣唱得心酸：日出未作工已起，月落未息敲犹鸣。饭薄水浊心如灰，河未成我先埋。这是他们的真相。几句不押韵的歌比1000年史书都真实。可是就是这些人硬生生在泥地里开出一条水路，他们没有名字，却是整条运河最真实的主人。他们没有官职，却比所有文臣武将更清楚这条河的宽、深、冷、险。他们没有留下书信诗文，却用脚步丈量出每一段河床。今天我们站在河边，看那些古桥、旧闸、断碑，只觉得历史厚重。但你若把耳朵贴近水面，会听见那一点点咬牙声，埋在泥下，一声一声，直到现在都还没完全散去。大运河存在的真正意义，从来不是水，而是动。动粮、动人、动权力。而在这条水脉中流动的最密集、最关键的，不是百姓的生活，而是国家的命根子——漕运。漕运这个词，你可能在历史课本里一带而过，但其实它才是帝国真正的发动机。没有它，再好的政策也落不了地，再强的兵也打不了仗。换句话说，漕运才是隐藏在历史背后的皇权棋盘。先说最直接的，吃饭，一个大朝廷要运转，每天得有无数食粮进京。这些粮从哪里来？主要来自江南。江南自古富庶，土地肥沃，产粮量高，可首都不在江南，而在北方，于是必须靠一条通畅的国家米路把南方的米运上去。这条米路的名字叫大运河，而它的运行系统叫漕运。
你可能觉得很简单，不就是造船、装米、开船、运上去吗？错，真正的漕运是一个庞大而复杂的系统工程。首先得有漕粮征集，各地要按照朝廷下达的配额，在固定时限内征齐一定数额的米粮。然后是仓储预运，把征集到的粮食集中运到一级仓，比如扬州、淮阴这类漕仓。接着是舟船调配，漕运总司会根据水情、风向、季节安排船只数量和路线。一支典型的漕运船队动辄上百艘，每艘载重几百石，行程1000里以上。但最核心的不是运，而是漕官。这些人不是摆设，是掌管权力的人。他们负责审核、调度、监管、核账，权力大到可以一句话改变一州百姓的口粮安排。朝廷知道他们重要，所以设立了完整的漕运官阶系统，从最高的漕运总督到地方的漕运通判、仓务郎，再到码头舵工、运程。你以为他们是搬运工？不，他们是权贵，是朝廷的眼线，是地方的主宰。有个史书记载，一个叫王氏的漕运总督，光是掌管的1年米粮就占全国粮食总额的1/3。他一调动船队，江南就要停粮食。他一句话就能让哪个州脱贫或挨饿。而他上奏的折子，皇帝亲批，不假他人。你以为皇帝掌控一切，其实他也得看漕运系统的脸色，尤其是大旱、大雨、河堤出事这种紧急情况。朝廷只知道一件事：粮能不能运上来。运不上来，京师就要涨米价，军队就要挨饿，边防就要出事儿。而在这套系统里，最大的漏洞就是人心。漕运官有太多油水可捞。有些漕官私下勾结商人，用公船运私货，表面上是运米，其实夹带茶叶、丝绸、香料，一趟下来赚得比俸禄多10倍。有的干脆报虚数，明明船上只装500石，账上写1000，剩下的自己倒卖，朝廷查不清，也没人敢深查。因为一旦动了漕运系统，等于动了整个帝国物流命脉，轻则怨声载道，重则全国断粮。还有更隐秘的玩法，是折漕为银。某些地方在交米困难时，会和漕官私下谈条件，我不运米，改交银子。漕官一边收银，一边在低价买米补缺口，差价进自己口袋。朝廷拿到的表面数据是任务完成，实际上那笔差价早就让整个链条变形。这种局面在明朝尤为严重。明代初期，朱元璋曾痛打贪官，规定漕运船队必须按路线、按吨位、按时间抵达，不得延误。但后来朝政松弛，漕官逐渐贵族化，成了地方豪绅的保护伞。每年漕运开始前，这些人都会提前私下谈妥路线、运价、分成，再通知朝廷准备就绪。到了清朝，漕运系统已经腐烂到骨子里。雍正皇帝曾派出密探查清漕运黑幕，发现船队中30%是假漕，表面执行漕运任务，实则运私货、走私税，部分船还被地方武装控制，皇帝下令也调不动。更让人震惊的是，漕运不只是送粮，还承担了送信的职能。官府的文书、调令、军事情报，很多时候都搭着漕船走水路。有些漕官收人钱财，把密信耽误，调令延后，造成军事失误，政令空转。朝廷查办时才发现，漕运系统里居然还有内线和对手势力的耳目。而这条水上黄泉棋盘上，最大的风险不是哪条河淤了，而是哪个人失控了。一旦某位漕官野心太大，就有能力私自劫粮、建仓、
控船收税，更有野心者干脆另设曹帮，拉拢商人，雇佣水匪，自建运力网络，表面是漕运，实则是半独立水上王国。这时候你就明白，大运河从来不是一条河，而是一座水上皇宫。它没有金砖玉瓦，但有实权和兵粮。它不需要打仗，但可以左右战争成败。它不在京师，却能控制京师能不能吃饱饭。最离谱的一次是清代中期，一名漕运副使因调动粮船受阻，直接下令封锁河道3日，扬州米价暴涨，商人怨声载道，朝廷震怒，责令弹劾。结果查了3个月，最后不了了之。因为这个人牵涉到的不止漕运，还有税道、盐道、兵马银，动了他就是动了半个漕运系统。所以运河之上藏着的是政治深水，朝廷需要他又害怕他，依赖他又忌惮他。皇帝曾试图收紧漕运权，把管理权移交给军方，结果引起更大动荡。后来干脆放弃干涉，宁可养肥这群人，也不要搅乱那条线。但不论皇帝怎么想，那些运河上的漕船每天照常开动，缓慢却坚定，从南方出发，一寸寸驶向北方。一船船粮食装的不只是米，还有一个王朝的自尊；一封封文书承载的不只是命令，还有一整个帝国的运行节奏。这才是漕运的真相。不是米路，是权路；不是水线，是命线；不是物流，是皇权的走向。如果你以为大运河只是一条公共水道，那你就太天真了。它不仅是一条运输线，也是一整套水上交易所。从北到南，沿线的水驿、粮仓、码头、关卡、河港，全都藏着朝廷看不见的银子流动和人事更替。运河的明面是国家命脉，背后却是一个巨大的灰色系统。真正的金银不是装在漕船里，而是藏在船来船往之间的缝隙。每一个驿站都是小世界，官方设的驿站看起来是中转粮食、换马送信的地方，实际上却是地方权贵的小金库。你知道一支漕船队从杭州开到汴梁要经过多少个驿站和水码头吗？20多个，而每到一站就得停靠、登记、换工、缴费、过关，这里面任何一个环节都有润笔可以收，真的是赚麻了。以扬州为例，它是整个运河中段最繁华的节点，被称为南船北马第一关，每年几千万食粮从这里过，一站不稳，全线瘫痪。所以这里的驿丞、仓务、码头长个个都不是简单人物，他们早就习惯了在账本之外再写一份私账。你漕船到了，要通行，先交口辛苦茶，不多，10米10文钱，几百船下来，那可是笔惊人的灰金。但不止如此，最有油水的还不是漕粮，而是漕船队顺带夹带的私货。朝廷明令禁止夹带，可实际执行呢，有漕官自己牵线，提前和商人勾结，把漕船当顺风车使用。一批盐、一车茶、一袋香料被藏在粮堆中间，绕过正经关税，直接送到京师变现。运河成了走私热线，连水匪都懒得打劫，只要肯放行，他们甚至提供保护。码头边还有一种神秘角色，叫水客，他们表面是搬运工，实则是中介和掮客，一边搞定驿站关卡，一边联络商人交易，手里掌握着消息、人脉、行情。你今天从扬州出货，要想顺利过华州，他比你还清楚哪天哪个官换班，哪段水浅，哪支漕队可以搭车。这些人虽然没官身，却控制着码头经济，而一旦某个驿站的水客头目出事，后果是整条线路瘫痪，
没有人知道该给谁送礼，该在哪儿挂账，该找谁批文。朝廷一纸任命下来，换了地方议程，结果全城水运停摆3日，因为新议程没人理他，不懂这套默认流程。更深的黑幕藏在曹仓里，曹仓是存储中转粮食的地方，照理说应该有固定出入账，但这些仓有时会玩双账，白天是皇粮，夜里是商粮。你问怎么做到的？曹仓门口有日排和夜排，白天只开正门，晚上悄悄从后仓上货，1石米换5两银，来不及出仓的就直接打包填账，说是1粮或属号。这种玩法在清代尤为猖獗。雍正帝刚登基时，发现1年国粮短账近50万石，查来查去，竟查到曹仓夜间有人在做隐仓。所谓隐仓，就是仓里另藏一层假墙，里面存的是走私货，外面是官粮。等朝廷来查账，只看表面，粮食齐全，没问题。实际上，真正的存量已经被2次销售。这种事怎可能单靠几个小吏完成？背后一定有官员参与。所以在每个水役系统里都有一套密账线，曹官、商人、驿丞、舵工、水客、地方保甲层层合作，互通有无。你以为他们是低头搬米的苦力，实际上他们每天在算账、调货、盯行情，船一靠岸，谁先卸货，卸多少，该报多少，怎么登记，全有章法。而这些交易行为，很多时候朝廷是默认的，因为只要粮能运到，账不出错，曹船不翻，就睁一只眼闭一只眼。尤其在财政紧张时期，地方更依赖这些灰色收入来维持基本开支。一个地方，知府私下说过一句话：朝廷不给银，我只好靠河。这就是为什么一旦某地曹仓起火或水匪作乱，朝廷反应极其激烈，因为这些地方不仅仅是存粮的，更是存信任的。只要河道畅通，粮仓正常，码头安稳，哪怕账面少一点，油水多一点，也不算大罪。但一旦河乱，所有隐藏的交易链就可能曝光，动摇的不只是一个官员的职位，而是整个漕运体制的信任系统。你要知道，漕运并不是在朝廷书房里运作的，它是在码头石阶上、船舱夹层里、舱门暗格中运作的。一个漕运系统要正常运行，需要无数看不见的默认规则。这些规则不是写在制度里的，而是刻在每一个船夫、每一个驿丞、每一个商人心里的默契。这种默契维系的越久，结构就越稳，但它也越脆弱。一旦有人破局，比如新皇帝上位、巡查御史、动真格、地方派系更替，整个系统就可能出现断裂。你不再知道该给谁送礼，谁负责放行，哪条线还能用，那运河就不再是命脉，而成了死水。所以你看，大运河是一条朝廷看得见的命脉，但更是一条朝廷看不见的暗线。所有的水役、漕仓、码头，不只是功能单位，而是一个个微型经济体。他们既为国家服务，也为自己谋利；他们既依附于皇权，也可能反噬权力。而这张看不见的水上交易网，才是大运河最复杂、最真实的面貌。它流动着的不只是水，而是利益；承载的不只是船，而是权谋；维系的不只是粮道，而是整个帝国的秩序。运河流到哪儿，百姓的生活就长在哪儿。从地图上看，大运河像一根贯穿中国腹地的线，而在线的两侧是无数密密麻麻的点，那些点就是人，与帝王权谋无关，与战争成败无关，只和一个人今天有没有饭吃，明天有没有活干，后天有没有地方睡觉有关。大运河改变了政权结构，也改变了成千上万普通人的命运。他们是运河的旅人，
居民讨生活的人，是运河的附着物，却也成就了它的繁华。我们先看一组场景，在扬州的码头，清晨4点，一个裹着布巾的妇人挑着木桶，走过湿滑的石阶，给船上的工人送热汤。在淮阴的驿站，一个瘸腿老汉靠替人修补缆绳过活，一天能挣8文钱。在汴梁的闸口，一个专门看船只过闸的少年站在小阁楼上吹铜哨，每响一声就是一船进出，3文赏钱。你听不见他们的名字，但他们的身影每天都映在河边，构成运河最真实的烟火气。大运河沿线自然形成了水边经济圈，从事运河相关工作的职业多得数不清，船工、纤夫、舵手、码头工、车夫、棚匠、箍桶匠、绳索匠、夜火头、水上厨子、过闸喊号人、运粮记账小吏，更别提船边的小贩、茶铺、妓馆、赌坊、剃头铺、说书场、木偶戏。运河到哪儿，生活就跟到哪儿。越是大码头，越像一个移动的集市，白天运粮，晚上热闹得像庙会。最先登场的是船工，他们按水域分段跑活，每段几十公里来回。有人一辈子只跑扬州到淮安，这一段地形水势倒背如流。他们吃的是最粗的干粮，穿的是打了无数补丁的布衣，一年中有7个月都睡在船舱底，剩下5个月要么在修船，要么在喝酒等活。他们有自己的圈子，自己的行话，甚至自己的规矩。船靠岸，谁先下脚看水深，谁负责守夜不睡，谁管船头那盏灯的油，全是讲究。有一群人特别不起眼，但没他们不行。纤夫，他们的任务是拉船，没风、逆流、潜水、过闸，只能靠人力拉。一条大船，少则10人，多则数十人，腰系粗绳，手执木杖，一步一滑地踩过堤岸。纤夫多是壮汉，肩膀布满老茧，每年冬天都是最难熬的，脚上全是冻疮。有纤夫老了后实在拉不动，就转行做饭口，为其他人做饭换一点工钱。他们常说一句话：一身力气换碗热粥，天晴最好，河涨就苦。除了男人，还有女人撑起了一部分水上生计。船娘是其中最独特的一群，她们多半是寡妇或家境贫寒的女子，靠操舟为生。别以为她们柔弱，船娘能独自撑篙、撑帆、靠岸、修缆，一身水手本领，嘴也利落，有的还会唱歌，吸引过往船只搭客。船上的孩子一听那调子，就知道岸上有热饭热茶，他们是那段河道的活招牌。码头上最忙碌的是小贩和短工，他们把整天分成几个时间段抢生意。早上卖蒸饭团、酱菜蛋，中午换成热面和豆汤，晚上主打黄酒和卤猪头。短工则在两船间奔跑，帮卸货、抬米袋、修裂帆、搭木桥，干一单结一单，一天拼到晚也只能挣一顿饭钱。还有更边缘的人，比如帮人喊号的号头。过闸时一片嘈杂，官船优先，民船要靠喊号抢顺位。这时号头就扯着嗓子喊：华州闸口西向东行，第3船请让。喊得早喊得响，就能多挣点辛苦费。有一次，有人因喊错顺序被官吏责打，一夜没能起身，但第2天他还是来了，因为他知道没人替他干这活。更独特的是那些以河为家的孩子，他们不是被带出来的，是在船上出生，在船上长大的船娃。他们没上过学，不识几个字，但会掌舵，会认水，会夜里盯天测风。10岁能独自开小船，12岁能帮父母运货。他们的童年没有秋千，有的只是麻绳、木桨、水波和偶尔跑来的水警巡船。
大运河也生出了无数民间技艺，比如棚匠，专做船棚，防水防火，一针一线都得扎得死；桨匠专削大桨，不同水域桨面不同，手工调节角度；水木匠负责修整船身，会看水府，会补板，能在半夜爬进底舱里绑缆加固。有些老匠人一辈子只做一种活，但从没出过差错。当然，还有属于运河的边角生活，比如船靠岸后，船工们最爱扎堆的茶铺是消息最快的地方，一壶茶能换到3天的航道情报，比如水帮戏班，每逢节庆登船演戏，台词全是河道黑话。夜火摊只在夜里开张，卖的是热酒、炒豆和听不得冠面话的故事。这一切构成了运河的真实生态，它不是冷冰冰的国家项目，而是一座移动的城，一个在水上不断展开、收拢、再展开的生活系统。它不属于某一个王朝，也不全听命于哪个皇帝，它属于那些靠水吃饭、在水边活着的人。他们不写奏章，不进朝堂，但他们的咳嗽声、笑声、吆喝声，是运河上最响亮、最真实的回响。每一船梁，每一棚烟火，都印着他们的指纹。水利是100年大计，可惜朝廷往往只顾当年政绩。大运河通了1000年，几经疏浚、改道、重修，但一个问题始终缠绕在每个朝代的喉咙口：水患。大水来时，船沉人亡，稻田被淹，村庄断路，小则数百人流离失所，大则千里之地变则国。而你若仔细翻阅那些泛黄的史册，就会发现，这些水灾其实不全是天灾，更多的是人祸，是朝廷懒政，是官员敷衍，是体制无法自救的裂缝。我们从一个老问题说起：黄河改道。黄河不是一条温顺的河，它自古有悬河之称，意思是它河床比两岸还高，一旦破口，水就往下冲，漫灌良田。大运河最怕的就是它，因为黄河动不动就换流向，一改道，整个运河的水系就被打乱，河口淤塞，漕船搁浅，物流全断。但你知道吗？黄河改道最多的时期，不是他自己闹脾气，而是朝廷疏忽治理导致的。明代万历年间，黄河3年改2次道，河水灌入运河中段，导致淮安以北300里全淹。当时漕运总督上奏说，上游官员不巡河、不筑堤、不修涵洞，致使河道日趋淹塞。换句话说，是人没守规矩，河才乱。可问题也出在于，就算知道河要改，也没人想真动手防患。为什么？因为修河太贵，管河太难。朝廷每年拨款有限，要在军费、科举、宫廷花销之间分蛋糕，水利往往排在最后。修河要地、要人、要时、要工匠，一整套工程下来就是几年。而朝中大多数官员任期3年，他们更愿意做看得见的事，比如建个戏台、修个官衙、搞个捐款亭，照片能挂，碑能立，百姓拍手，升官有戏。谁愿意去盯那条日夜流动、吃人又吃钱的老黄河？于是，只要不是特别严重的水灾，地方基本上是能拖就拖，能骗就骗。报告写得花里胡哨，说已派工匠100人修堤，实际上堤还在淹水，工匠压根儿没到，连图纸都没画。有一年黄河决堤，10多个村子泡在水里半个月，漕运中断。朝廷派钦差下来调查，结果发现督工的官员根本不住工地，而是住在50里外的茶楼，每天派一个仆人去码头看看。当这份报告递到皇帝手上时，钦差被贬官，事情却并没有解决。原因很简单，不是没人想修，
是这个系统压根没有能力快速动员。一旦水患来得快，反应永远慢半拍。另一个问题是漕船本身的航道依赖症。漕船不比小舟，它吃水深，体型大，需要稳定水位和航深。可河道要常年保持通畅，就得有汛期调水、雨季疏通、枯水期放闸一整套水工系统。古代哪来的电泵、调水塔，靠的是人力开闸、肩挑桶水、舀泥疏淤。而这些活没编制、没地位、没钱，谁来干？答案是徭役，也就是从周边村子强行拉人来干，干3、5天，管一顿饭，工具自带。你说他们干的能不敷衍吗？挖一铲歇3口气，遇到石头就绕，遇到泥沙就拍一拍，应付了事。结果就是雨季一到，泥沙卷走堤坝，河底再次升高，船又搁浅，再来一轮修复，周而复始，永无宁日。更惨的是，下游地区根本没决定权，运河上游一旦出事，下游只能被动挨打。比如河南段黄河水位一涨，江苏段水就混，河就堵，船走不了，粮运不上来。最后背锅的是谁？不是上游督工，而是下游漕仓。你以为他们会心甘情愿背这个锅？当然不会。于是就开始写假账。本仓已预调应急船10艘，堤坝加固已毕，一查全是纸上工程，连麻绳都是旧的。偶尔也有负责的官员，但结局往往悲惨。比如明代有个叫沈应的巡河御史，实地查出几十处堤坝虚建，上报后却被地方串通的文书贬斥为擅自越权，因为他说的太真，把整个地方漕运系统得罪了。最后他被调去管仓库，郁郁而终，死后无人提及。这种人治下的水患才是真正的人祸，不仅治不了灾，还把问题藏得更深。久而久之，运河成了一条谁都依赖但没人管的流动地雷。你可能想问，难道就没有一次真的科学治理运河的努力吗？有。宋代仁宗年间，大臣包拯上书建议设立河务总司，统一管理全国河道，即调水、防洪、清淤于一体。当时确实设了机构，也修了几段河堤，效率一度提高。但好景不长，后来财政吃紧，河务总司被撤并，制度夭折。清代康熙年间，黄河又一次决堤，康熙亲自下令，不计成本，务必修成。一时间调兵100万，引2万贯，3年内筑起10公堤，的确稳住了局面。但那之后，没人再肯花这么大代价去修了。乾隆时期，朝中奏报黄河河道尚稳，暂不虚调，下一年就大水漫淮。所以你看，水患从来不是突如其来，而是日积月累，是懒政一寸一寸铺出来的地基。运河的断航不是一天造成的，是一条条没修的堤，一次次没兑现的工期，一个个懒散的衙役堆起来的后果。最后的最后，一条河就这样慢慢老去，从流畅变成滞涩，从脊梁变成麻烦，从帝国命脉变成地方负担。而一旦没人再愿意花钱、花力、花时间去养它，它就不再流动，只剩下一道历史的伤痕。大运河的神奇之处不只在于它通了1000年，更在于它并不是一条一开始就完整存在的河，它是一段一段拼出来的，像拼图一样，根据政权需要、地理限制、河势变化，一点点调整、挪移、重构。它不是天然的一条线，而是人心与工程不断妥协、拉扯、装点出的帝国血脉图。你以为它一直就是京杭大运河？不，那只是个近代统一叫法，
真正的运河体系远比这复杂得多。咱们从最初的通济渠说起，这条渠是隋炀帝钦点开凿的，从洛阳通向黄河，然后再接通淮河，用来解决从首都往江淮运粮的问题。它全长约150公里，看起来不长，却是整套大运河的中轴线，决定了整个系统能不能向北延伸。当年为了挖这段渠，动用了几十万民夫，1年完成。通了以后，北粮南送变南粮北上，一下改变了国家粮运方向。接下来是邗沟，这段是运河系统中最早的部分，吴王夫差时期就有雏形，到隋代扩建后才正式接入主线。从扬州通到淮阴，是整个中下游的连接口。它的最大贡献不是长度，而是战略位置。谁占了邗沟，谁就有了长江以北到黄淮的控制权。再往南是江南河，这条段从镇江一路拉到杭州，穿越太湖流域。它不是最早开的，但却是水运最繁华、技术最复杂的一段。因为江南河水位变化频繁，要设大量水闸，甚至有些段落还要逆势而上。这段河的意义不只是运输，更是把南方经济最核心的江浙一带连进国家系统中。而最难的一段是永济渠，它是隋炀帝最冒险的构想，要从黄河北岸通向涿州，也就是今天北京一带。这段河不长，但地势复杂，水源不稳，气候寒冷，不利航运。它为什么还要修？很简单，因为那时候北方边境紧张，他希望北粮能靠水路调到北疆支援军队，同时也想将漕运系统延伸到未来的政治中枢。于是整条运河系统变成了几段功能不同的水道组合体，不像今天一条高铁一头通到底，它更像几条公交线拼在一起，有的顺风，有的逆水，有的窄如溪沟，有的宽达100尺。朝廷就靠这些拼图维持帝国运行。后来到了唐代，为了防止黄河淤塞带来的断航风险，政府开始尝试绕开黄河，改建汇通河。汇通河的思路是打通黄河以南、淮河以北的一些天然河道，把几条支流串联起来，形成替代路径。这个工程比通济渠还复杂，因为它牵涉到10几个州县、数十条支渠，你要把不同水位、不同流向、不同深度的河拼成一条船能走的大道，不是地图上一划就行，要靠一寸寸丈量、一座座水闸配合。这个时候，水工技术就显出关键作用。比如水闸的倒虹吸设计，一种让水从高处流入低处，再利用管道反推回高水位的巧妙结构。还有槽道并行技术，让主河和溢洪道分开，防止大雨时冲毁堤岸。这些都不是宫廷里出来的想法，而是水工匠从实践中一点点摸索出来的。而运河工程里最被忽视的一件事叫调度权，因为这些水系不是全年稳定的，春夏水涨，秋冬水浅，哪天开闸放水，哪天停航检修，谁说了算？不是皇帝，是运河沿线的总漕使与堤工提举。他们既要读水文，也要听天气，还得盯漕船动态。他们才是真正让帝国流动的人。更值得一提的是，随着运河的功能越来越多样，它逐渐不再是单向通道，而是多功能复合走廊。它既运米，也运兵，运信，运人。比如宋代会通河设立了紧急驿站制度，一旦边境有变，官船可在最短时间从开封送信至扬州，若顺水顺风，最快3天可达。这种效率在当时简直是国家通讯系统的奇迹。到了元朝，忽必烈上台后，把大运河系统做了一次大手术。他命令修建大都，今北京到通州的通惠河，
并且大力清淤整治旧河段，使得北方运河首次真正打通。这一次改造，彻底奠定了京杭大运河今天的轮廓。北京正式成为终点，而杭州依然是南起点。从此，南北线一气呵成，形成政治北端、经济南端的完整格局。但这种层层堆叠出来的结构也带来问题，太复杂，太依赖局部稳定，一段出问题，整条线都受影响。比如永乐年间，山东一段因连年旱灾干涸，整条中线断航3月，结果南粮上不了京，北兵断炊。后来朝廷不得不设立备用驿线，临时调船走沿海通道，结果风浪大，损失更重。大运河的每一段都是在不同时间、不同权力背景下被设计和推动的。你看得见的是水道，看不见的是朝代的焦虑。一个段落就是一个政权的选择，是走快一点省时间，还是绕远一点保安全？是抢时间通兵线，还是慢工出细活养粮道？是靠天然水系省力，还是强开人工渠道压风险？这些选择最后汇成的就是我们今天看到的那条京杭大运河。它不是自然生出来的河，而是一代代人修出来、改出来、堵出来，甚至是炒出来的路。地图上画的是水线，历史里流的是政权的深谋远虑。公元1127年，北宋灭亡，赵构仓皇南逃，建都临安，历史上称之为南宋。从那一刻开始，大运河的命运彻底变了。它不再是一条连接帝国南北的主动脉，而变成一条被斩断的臂膀，甚至成了南宋朝廷赖以续命的输血管。这是运河第一次彻底断裂，也是它第一次被赋予护国功能，不为通天下，只为保半壁江山。先说最直接的影响，北方失陷，开封沦陷，大运河北段全部落入金人之手。曾经热闹繁华的汴梁码头变得寂静，曹仓被废，水驿被焚，通济渠、永济渠、汇通河等核心段全部停运，漕运系统瞬间崩塌。南宋没有黄河以北的资源，也拿不回中原的运河中段，怎么办？赵构只能把希望压在江南运河这条残壁上。于是江南河杭沟段迎来新角色，守护线。南宋政府开始在扬州、镇江一带大规模修筑水防工事，既是防洪，也是军事屏障。扬州被称为水上长城，不是夸张，而是实情。无数将领和工程师研究水位、堤坝、闸口、布防，用水来阻敌、拖敌、扰敌。你以为战争靠兵器？南宋那时候靠的是水闸一开，敌船寸步难行。南宋朝廷还设立河防营，专门负责江南河段的防御工程。军士在闸口巡逻，堤上设烽火台，一旦敌情来报，闸口瞬间关闭，船只列阵。船不是拿来运输的，而是变成水上城墙。一些大型粮船被改装成浮动营寨，称为水营，在水面随水位升降，随时可以做防线，也可转运军粮。而这条残河的背后，是整个江南社会的狂热动员。各地商人纷纷自发修堤、建闸、木工，因为他们知道，一旦河道断了，不只是政权守不住，他们自己的米、丝、茶也进不了都城。于是出现一批新的水商世家，他们不靠田产起家，而靠投资运河养活自己。他们给漕运系统输船、输人、输银，换取特许经营权，逐渐成为南宋财政的重要补给。可你以为这些水商就只是给朝廷送钱？远远不止。他们在沿河建立民营漕仓，建自己的小码头、小船厂，甚至私下发行漕票，等同于现银的纸质凭证。只要船能到码头，漕票就能兑米。
这种票据流通广泛，后来甚至被南宋官方承认，成了官方货币体系的一部分。大运河成了金融试验田，水商成了半个财政官。更关键的是南宋在制度上的改变，他们放弃了北宋那套皇权高度集中的漕运系统，改为半官半民的模式，即大船归朝廷，小船归民间，干线由官控，支线由商走，这样就极大提高了灵活性。一旦主河道出事，商船可以走支流、湖泊绕行，不至于全线崩盘。这种分权机制虽然漏洞不少，但却在战乱中维持了南宋粮道的基本通畅。还有一个特别有趣的现象，文人入曹，南宋士子考不上进士，反而开始竞相考取曹学、仓务、水工监这些冷门职位，因为他们发现掌控河道就掌控了资源，懂水工就能入仕为官。一时间，运河不只是物流线，也成了仕途捷径。一位名叫张叔夏的进士写信给友人：他人争科第，我愿为水利。不为别的，只因漕运有用、有权、有前景。但所有的水利制度终究还是靠人运转。南宋的河道虽然保住了南段，但年年修，年年毁，淤泥堆积，河道弯曲，闸口失灵，依然常态。很多小段只能走小船，大船要靠拆卸再拼装才能通过。百姓叫这种运法断船续命，像极了南宋王朝的状态。残破中苟活，缝缝补补，过年年。而最讽刺的是，当南宋在苦守南段时，北方的金国也没闲着。他们意识到手里那半条废弃的运河能用，于是开始清理通济渠。疏浚会通河，重启北方漕运，建立自己的粮道体系。也就是说，原本属于一个国家的运河被割裂之后，两个政权居然各自维护一段像是拿着断线的电话彼此喊话，却谁也听不到谁。而更绝的是，两段运河后来还打起来了。金军南下时，居然想从运河水道偷袭扬州，被南宋水军发现后在淮水大败。史书记载，水军列于两岸，开闸以诱敌，州陷于激流。这是运河被当成战术陷阱的典型案例。一条通航用的水路，临时变身为杀敌利器，谁还敢说水柔不能杀人？所以说，在南宋这段历史里，大运河变得格外现实。它不再是贯通南北的梦想之河，而是护住一方的生存之河。它不再代表荣耀，而是代表顽强、缝合、苟活与防守。它是赵构的防线，是水商的财源，是士子的功名线，是军队的生命线。它没有流向中原，却保住了江南；它没有冲破敌境，却撑起了一个王朝。它虽然断了，但没有死。蒙古骑兵翻山越岭，铁蹄所过，寸草不生，可偏偏也挡不住他们最终走上了水路。公元1271年，忽必烈在大都称帝，建立元朝，辽阔疆域从中原一直拉到了西伯利亚边缘。这个游牧出身的皇帝做的第一件汉人事就是重修大运河。他知道马上得天下，运河却能守天下。忽必烈没有文化包袱，也不讲什么古法传承，他直接砍掉南宋残余的行政系统，换上自己的一套大调度。他知道大都虽好，却远离粮源，靠马运不现实，靠陆运成本太高，唯一办法是重启南北水脉，打造帝国血液系统。他的方案叫通惠河工程，这条河是元朝运河系统的北端起点，从通州直通大都，是整个运河的最后1公里。但这1公里决定着首都能不能活得下去。元朝对运河的修缮和调度是史上少有的顶层设计型。忽必烈召集汉地水工、波斯水利师、维吾尔测绘官员，
共同制定运河总图。听起来像多民族大合作，其实就是哪里会挖就往哪儿调人。他亲自指定4大河段重建，通惠河、汇通河、邗沟、江南河，一条不少，全线打通。可元朝的挑战是特殊的，辽阔，疆域太大，首都北迁，整个国家头重脚轻。南方有钱有米有技术，北方却是新政权的核心，必须保供。这时，你就能看出忽必烈的精明。他不靠每年增税来支撑国家，而是靠水稻优先策略来维稳。先让运河通，再征税，再管人，百姓日子先流动起来，政权才能稳得住。于是，元朝运河系统全面升级，船只扩大，航道加深，特别修了大量翻车站，一种由人力驱动的水车系统，专门用于高水位段抬船翻越水梗。这东西效率不高，但成本低，不用油，不用电，只用人，适合当时的条件。元朝把全国分为10漕区，每区设主官、仓管、驿站、联络人，形成一个近似现代物流网的体系。最激进的一步是设立水军护运。别看蒙古人打仗全靠马，他们一旦接受了水道，就玩得比谁都狠。元政府设有专门的水上军团，负责押送漕粮，每船必有护兵，一遇劫匪就地击杀。元代的漕运船不是孤零零飘在河上的，而是以船队形式行进，前中后各配护卫，甚至还有水上信鸽系统传递情报。但忽必烈知道光有军事不够，他还搞经济激励。运粮商人如果能提前抵达大都，运量达到目标，就可免税3年。有些富商因此转行搞船队，自己修船厂、招水手、自建码头。元代的商漕界一度盛况空前，私人船运和国家漕运并行不悖，彼此补位，提升了效率，也减少了财政压力。大都因漕而盛，1年之内，大都人口激增，粮价稳定，丝绸、瓷器、茶叶、药材、香料从江南运来，海运接轨通州，元朝一跃成为世界上最开放的帝国之一。马可波罗就记录过运河边的景象，百船并进，帆如林立，鱼米香气扑面。你说这是不是个水上的帝国梦想？可别忘了，理想和现实之间永远隔着一条黄河。元代的运河系统虽然宏大，但最大的问题还是在一次战乱，一个环节掉链子，全线就会瘫痪。元朝的通惠河虽然通到了大都，但它太依赖黄河水系，一旦黄河决口，整个北段都会陷入淤滞。而偏偏黄河在元代最情绪化，不是泛滥就是改道。元政府花了大力气修堤、筑坝、挖槽，甚至想用引水反推的方式缓冲水位，但都只能暂时稳住局部，无法真正解决系统性问题。还有个不容忽视的是民族结构带来的管理矛盾。忽必烈的设想很好，多族协作、统一调度，但到了基层就变成语言不通、利益冲突、命令失灵。有的驿站由色目人管理，有的河段由汉人调度。一封命令从大都发出，层层转述，最后到议臣耳中已完全变了味儿。有些水工匠人不懂官话，被误认为不服从；有些船队错走水路，结果卡在河湾3天，动弹不得。元朝的漕运虽有制度，但执行力始终打折。更糟的是，朝廷依赖水路成瘾，一旦断航，就像断了气。至元29年，黄河大洪，通惠河崩堤3处，30万石粮食滞留通州，致使大都粮价翻倍，百姓哄抢。朝廷急调南方粮商补仓，结果商人趁机抬价，水道一片混乱。忽必烈震怒，派兵接管运河，强行调运。结果兵商冲突不断，多处驿站变成小型战场。再后来，
随着元朝内部权斗加剧，漕运系统也被牵扯进派系纷争，有的漕官拥护皇子 A， 有的支持皇子 B， 于是南粮到了通州被滞留不发，粮仓开不开要看站哪边。你看，一个国家最该中立、最该稳定的系统，居然成了政治斗争的工具。这时候的运河已经不是水利，而是水弊。而在元朝末年，白莲教起义爆发，水上交通成为战场。朱元璋出身贫寒，深知漕运之要。他在攻打南北各地时，刻意控制关键水路，打下镇江后，第一件事不是整军，而是接管码头。他懂得，谁掌控运河，谁就掌控战争节奏。于是，他在建文年间重启旧河道，清淤修堤，恢复驿站，整顿漕官体系，为他后来的江南贡米北上打下基础。元朝的运河系统最终没能保住帝国，它崩塌的标志不是在某个战场，而是在通惠河再度断流那一刻。粮船停泊，米价暴涨，京师动乱，朝廷力竭。当年依靠水路建起的大都，如今也因水路崩塌而陷入饥饿与恐慌。但元朝的努力并非毫无意义，正是他统一权限、北涉中点、多族协作、商漕并行的尝试，构建了后来明清两代可以直接接管甚至优化的基础。朱元璋继位后，不是从零开始，而是从一个断裂但完整过的系统重新修复。这也是为什么大运河从没真正死过，它总是在哪个政权的转角处等一个愿意动手的皇帝。元朝教了我们一个道理，即使你不属于农耕文明，只要你想统治中原，就必须接受水的逻辑。而大运河不是你的文化资产，而是你必须尊重的现实工具。它不讲出身，只认谁能养它、护它、用它。在蒙古战马的余音尚未散去时，河水已经卷走了他们最后的王冠，而那条沉默的河又一次准备流进新的王朝手中。朱元璋登基那年，大运河已是一条伤痕累累的老河，水道被弃，闸门失修，船只残破，元朝留下的通惠河已尽瘫痪。可朱元璋是个信奉人定胜天的皇帝，他不信水治不了，不信河用不动。他说，若无江南之米不能达京，国将不国，一锤定音。开国元年大修大运河被列为明朝国策第一条。与元朝那种全线重构不同，朱元璋走的是拆旧修新、以精为中的路径。他把运河重新划断，明确职责，从杭州起依次为江南河、邗沟、泗水、淮安段、开封段、黄河段、通州段，终点定在应天府、南京。这是他建立南都系统的基础。他的设想是，全国的钱、粮、兵、纸、铁全从南方出发，经运河北上至南京，再统一分拨。为了不重蹈元朝黄河多变之祸，朱元璋干脆避开黄河主流，他命人新开了一条中河段，即后来闻名的会通河。这是一条连接黄淮两大水系的人工水道，全长400多里，穿越沼泽、沙地、丘陵。朱元璋动员军队、民夫、囚犯合力修筑，用了5年时间，硬生生打通。从此，漕船可不再绕经黄河，而是走江南邗沟、中河、通州的新主线。朱元璋还在制度上进行中央集控，他设立漕运总督一职，专责全国漕务，下辖运判、仓政、船政、闸使、验粮官等多层级职位，形成一个从米出仓到船靠岸的流水线监管体系。所有环节皆有专人负责，连闸门开几时、
几艘船同时放行都有细致条目。他甚至规定，漕船晚到3日，船长责杖50，粮损1斗，赔米3斗。你说这是打仗还是运粮？但就是这种军法化制度，让大运河恢复了秩序。为了让百姓理解这场工程，他派出讲书先生进乡村演说，说漕运不只是官的事，是全体百姓吃饭的事。有老百姓说，昔日运河为王，今朝运河为民。这不是宣传术语，是他们真切感受到水流又动了，船又来了，米价又稳了。南京城从此米价低廉，供货充足，江南的商道也因为漕运恢复而重新活跃。但朱元璋并未止步于南京，他晚年开始筹备北都，即后来的北京。他清楚，只靠南京不够稳定，一旦北方边境吃紧，需要更靠前的调度点。于是他设定了双都双线制度，一线向南京，一线向通州。等到永乐皇帝朱棣正式迁都北京后，这条北线被全面提速。朱棣比他父亲还狠，他重新开挖通惠河，扩深惠通河，加宽邗沟，动员了15万民夫，几乎把整个华北动员了起来。他还在通州设立漕运总仓，堆粮100万石，供京城3个月不绝。他明白天子脚下不能断粮，于是打造出了世界上最早的应急粮食储备中心。而此时的大运河也进入了一个高效率加高压制的状态。漕运官员被严密监察，凡有贪污、延误、徇私，立即撤职或杖责。民间漕商虽然被允许参与，但必须报备准航、配号，违反者船货皆没收。整个系统运转如军械，精确、迅速，但也极度僵硬。进入明中后期，运河两岸逐渐形成漕运经济带，扬州、淮安、宿迁、徐州、临清等地因仓储、转运、修船、商贸需求而快速崛起。扬州成了漕盐双城，既是运粮重镇，也是盐业中枢。临清被称为小北京，因其为漕船中转点而兴起，一度风华不减京城。文人雅士、商贾富豪、流动工人、搬运小贩都在这里扎根。运河不仅运输物资，也运输梦想。商旅故事、盐帮传说、船娘、诗词、码头、戏台，构成了独特的运河文化圈。人们开始说，黄河凶，大运河富，走南船不看经，先问扬州米几文。运河成了判断市场温度的温度计。但凡事有极盛，便有转折。到了明末，内外交困，财政吃紧，水利养护不足，黄河再次改道，多段水位下降，漕船搁浅，调运延误。再加上漕运官腐败成风，账实不符，官船成了私运快线，商船频遭盘剥。更严重的是倒漕现象，即明知运不到北京，仍故意报抵达，粮在半路倒卖，银归私囊。朝廷开始感到危机，派出钦差巡视，开仓查账，承办一批官吏。但系统问题不是换人能解决的，水利年久失修，驿站废弃，仓储塌损，船只老化，最终演变成整个漕运体系的溃散。1644年，李自成攻破北京，明朝灭亡。你可以说是兵败，但实际上更是粮断。通州仓空，漕船无米，北都形同无援之城。朱棣以运河筑起的北都，最终也因运河崩塌而倒塌。可大运河没有死，清军入关第一件事便是接管漕仓，整顿水路，因为他们比谁都清楚，这条河还是能决定一个帝国能活多久。清朝一统山河，
大运河这条贯通南北的水脉被完整继承。康熙登基后，第一件亲政大事就是命人全面测绘运河全线，接着就是大规模清淤、修闸、复航。他比任何人都清楚，这不是单纯的水利问题，这是政权稳定的命门。他说：“漕运一断，国用不济。”这8个字几乎定义了清朝前200年的国策基调。清初沿袭明制，继续实行官运为主、民运为辅的制度。全国主要漕粮由朝廷调配，漕船统一承运。每年需自江南起运，米粮800万石以上至直隶与京师，用于官兵军饷、宫廷贡膳、皇族赡养以及北京百姓基本口粮。通州依旧是终点，设总仓5处，水陆交汇，船到米落，转而通过驿道分发全城。而在体制上，清朝更进一步推行漕镇分治策略，设总督一人统筹全局，下设各省运判，专责船队配发、闸道管理、仓储调控。康熙还亲自巡查运河多次，尤其在宿迁、扬州等地留有御笔手记，并在京杭之间设立水道驿站72处，每100里一仓，每仓一闸，闸后必有巡丁守水，名曰无间流转。可你若以为这代表清朝漕运进入黄金时代，那还差得远。康乾盛世时的确船行畅通，米价平稳，但问题也在悄悄积聚。最大的问题就是时代在变，漕运制度没变。首先是粮食供需格局的变化。清初人口暴涨，从原本的6000万一路涨到2亿，首都一地所需粮量翻数倍，但运河水位却因黄河泥沙日益加重而持续降低。尤其山东段每年都需清淤近100万立方米，耗资巨大。每次修堤、补闸、挖槽，全靠徭役与拨营。问题来了，国库吃紧，地方官敷衍，百姓逃逸，工程缩水，效率下滑，水浅船大，事故频发。再来是运输效率滞后。到了乾隆时期，京师的军事和政治调度愈发依赖南方，但漕运从杭州至北京一趟最快也要35天，若遇汛期、水灾、闸口失修，甚至需50日以上，耽误军政要务。更何况途中盗匪猖獗，尤其苏北水路水贼常年盘踞，有漕船遇劫，谨慎空壳入仓。你说这种系统还稳得住吗？更深的问题是腐败系统化。漕官上下其手，装500石报1000石，船到一半先卸货倒卖，底经只剩米壳，外加一纸虚账。而基层更是层层盘剥，船夫要过一关就得给一关过水银。这些年头，百姓看着运河只觉繁华，实则船只不在载役，只在游水。道光年间，财政告急，清廷决定开放民漕，即让商人承担部分漕粮运输。结果官商勾结，既无监督，也无保障。民漕船小，装载少，延误频发，更怕水贼。再加上船老、道淤、水浅，整条大运河几近卡脖子。而此时，海运技术悄然崛起，广州、宁波、上海等地码头兴盛，轮船逐步登场，沿海运输快、省、稳，海船1周可抵天津，远胜运河越狱之苦。清廷也不是没看到问题，咸丰年间曾组织海陆并漕试点，但碍于旧制牵绊，利益集团阻挠，每一次改革都无疾而终。有学者上书称，运河者非水也，乃权力之结。这话一语中的，你想改运河系统，不是动水，是动人。最终的大崩塌发生在咸丰8年，黄河再次改道，河南段与山东段连续断航，主线失联，副线无备。
漕船滞留几千艘，米腐米烂。北京陷入米荒，金价3倍上涨，官饷难发，满朝震动，朝廷无计可施，临时征用海船，自天津接运江南，米入京，算是应急过关。自此以后，大运河再无恢复元气，它依然存在，依然通航，但不再是黄泉之路，而只是一条地方航线。它逐步失去了国家主线的资格。清末铁路兴起，津浦线开通，一夜间压垮运河货运系统，蒸汽火车日行千里，运河船队一日仅行50。谁还愿意等？谁还愿意撑？那条千年运河终于沉没了下去，像一个老去的将军，挂着满身勋章，却无人问津。可你若以为它就这样消失，那也太低估它了。它没有死，它只是悄悄转身，从权力的血管变成了一条承载记忆的水线。今天的它不再驮着皇粮，不再听命于曹官，不再关乎朝代更迭，但它依旧流过杭州的街巷，穿过扬州的清晨，躺进通州的老桥下。它在晨雾中泛光，在老居民的耳语里出现。它不再通天，却依旧通人心。水停了，故事也慢慢沉进了水底。我们从吴王夫差的一锹泥讲起，一路划过隋炀帝的龙舟，唐宋的曹仓，元朝的军船，明清的码头，看了一条河如何一寸一寸挖出国家的骨架，又一代一代流进百姓的日子。它曾是帝王的梦，是朝堂的筹码，是百姓的饭碗，是商人的黄金道，是诗人的灵感源头。可到了今天，它只是安静的流，像没发生过什么一样。可我们知道，它发生过一切。他见过凌晨5点的纤夫，也撑过午夜不归的船娘。他听过皇帝在船头训话，也见过码头边孩子的嬉笑打闹。他载过征伐，载过和平，载过贪欲，也载过期盼。如今这条河不再喧闹，也不再承担什么国家重任，它只是缓缓绕过城市的角落，穿过小巷的老墙，在阳光下泛起柔和的涟漪。也许你哪天经过一座桥，看到它在桥下默默流淌，不快不慢。现在闭上眼睛吧，你已经抵达故事的终点，像一艘船靠了岸。夜已深，大运河也需要歇歇了。愿你今晚睡得安稳，梦里水波不惊，星光如常。